孩子咳嗽内热体质差，一碗萝卜水来帮忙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医生。好多家长朋友呢，发现小孩容易口臭口苦，大便秘结，还不好好吃饭，稍微吃一点就肚子饱了，肚子容易胀满，时间长了容易得咳嗽、感冒等疾病，体质还很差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一定先看看孩子的舌苔。如果呢，你发现孩子的舌苔特别厚，上面还有星星点点的小红点，甚至舌苔都已经发黄了，那小心可能是因为积食内热导致的。因为呢，孩子先天的脾胃功能就比较弱，再加上后天饮食不当，吃了好多的肉、炸的东西，不好消化的食物，容易积在胃中。那积的时间长了，就生内热了。那一旦出现这样的问题呢，它就容易影响到孩子的消化，出现呢口臭、异味特别重，时间长了抵抗力也容易下降，还容易出现咳嗽、痰多。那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我来教你一个神奇的食材，就是白萝卜。你可别小瞧它呀，有一句话叫做冬吃萝卜，夏吃姜，有没有听过？为什么要冬天吃萝卜呀？很多人都有这样的经验，吃完萝卜之后容易放屁。那这个呢，就来源于萝卜的下气和消食的功效。它呢，可以让我们胃肠中积的这些食物快速的往下走，让我们的腑气通畅，并且呢，萝卜性凉，还有比较好的清内热的功效。而如果呢，孩子呢最近咳嗽痰比较多，萝卜还可以化痰，所以说你看它是不是很适合这种积食内热咳嗽的宝宝呀？那具体该怎么来搭配呢？我来教你几招。首先呢，第一招最简单的，孩子如果说呢是因为积食不爱吃饭，消化功能弱，我们可以呢取一块萝卜，比如说大约15到20克左右，一小块，再加上呢山楂，山楂的最好用炒过的山楂，它的消食作用会更好。再加上点炒麦芽，比如说呢，我们用炒山楂6克，炒麦芽6克，再加上20克左右的白萝卜，放在一块煮水，煮完了之后呢，可以给孩子喝一点。每次呢不用喝太多，可以呢每天呢喝上2-3次左右。那这个小方子，你看里面这3味是不是全是食材呀？很安全。而麦芽和山楂又有很好的消食的功效，再加上萝卜可以消食下气，性凉，可以呢清热，就可以把积在胃肠中的这一些食物给消化掉，并且把热也给清掉了，还不容易伤正气、伤阳气。所以说你看这个小方子是不是一定要记在心中效果又快又好。那我不能光给你这一个方子孩子的问题特别多，那不同的问题也要用不同的搭配来调理。你比如说很多孩子他的脾胃虚弱的很厉害，稍微一吃点肉类的就容易积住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用一点萝卜下气消食，但是呢健脾胃也很关键。用谁呀？用山药，尤其是从药店里面买的这个药用的淮山药，它的药性是最好的。我们呢可以取山药20克，加上萝卜20克，放在一块呢煮一煮，再撒上一把粳米煮成粥，让孩子呢把它给吃掉。你看萝卜、山药和粳米是不是都可以食用这一碗粥既美味，又有比较好的健脾消食除积热的作用，很好用的一个小搭配。那我们再来看第3种情况，就是孩子现在已经出现痰多的问题了。那如果呢是以白痰为主，痰特别多你可以用萝卜搭配陈皮，比如说呢用陈皮5克搭配呢萝卜15克，放在一块煮水，煮完了之后喝一下。萝卜呢本身可以化痰，陈皮呢也有很好的化痰功效。那陈皮偏温，而萝卜偏凉，它们2个寒热相抵，不寒不热，那对于孩子还是比较合适的。那如果呢孩子以干咳为主的话，那我们可以取萝卜加上一点雪梨，放在一块煮，煮完了之后给孩子喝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小搭配。你别看这2个食材简单，雪梨呢可以润肺，缓解干咳的症状，
而萝卜呢，可以让在肺中、气管中这些不容易出来的痰啊给排出来，所以说呢很好用。那再往下，如果呢孩子呢出现了咳嗽、黄痰比较多了，那这个时候呢用白萝卜再加上一点点的金银花。那金银花呢，我们用3克就可以了，别用多了。那白萝卜呢，放上一块15到20克，一块煮水喝，它呢对于清肺热效果比较好。那如果呢孩子啊，他呢是因为受了风寒出现的咳嗽，那这个时候呢你就不能用萝卜再去搭配性凉的了，一定要搭配一个性温的，可以用它搭配生姜。生姜呢放3片，萝卜呢放上1小块，既化痰又去风寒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小搭档。好，那么讲到这儿了，你会发现小小的萝卜它的功效是不是很多呀？并且给到大家的这种搭配啊，大多都属于食材，那用起来呢也很安全，但是调理身体的作用可真不小。好，本节课程到此结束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可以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一下。更多健康知识，请关注我。